就讓我用這幾分鐘喜歡你，現實中對的錯的不要提起。現在你是我女主角演出戲，你可以說不，但我已經牽你飛。對我愛你，無人認可這種愛，我照笑帶你看，無人夜深多精彩。那才瞞人而道德的腦袋，是否都應該要帶點愛？外間很多反對我愛你的聲音，任他怎講，只要與你持續熱吻，要放冷槍，要拋光，我們就更愛，誰又不忿？外間冰封，所以我對你才着緊，彈指之間釋放我這狂熱內心，情形如夜色走到街燈，我愛你已開始變成癮，讓我的愛惹起公憤。